那个时候感觉你的老师是一个什么样的？其实，美国他们就觉得你那么规矩，也就是老师已经习惯不规矩这种事情，就会上课，老师我要回答这个问题。而且中国人不是以前的老师，然后还得站起来回答，对，有这种。但是美国人他们上课就塌着，我们班有人就是完全就是这样睡着了，而且还打呼噜。就其实前几年我一到美国，我都不太舒服，我不知道，就我都觉得你老师在讲课，你还睡觉。是。就是我能理解一些这样子的感觉，但是你在打呼噜，那确实是不能。因为我在上课的时候，如果学生睡觉的话，我一般丢粉笔头吗？但是你那个是私立学校嘛，您那个不一样，我们那个老师还真的没有那么多权利。理解，确实是我在上公立学校的时候，你会怎样？看见学生在睡觉？我在上公立学校的时候，我是个学生，我的后排经常睡觉的啊。那个老师就是照样上课，让他睡到下课。那私立学校老师会怎么做？私立学校老师首先人比较少一点，就是上课的人比较少，对吧？然后呢而且是老师是不会允许这种睡觉的情况会出现。我会比如说出现在我的班级里，会提醒他说你要不要出去一下，洗把脸，再回来。我会提醒他，因为我不想有这样的一种情况存在，然后说其他学生说这是被允许的，那我会不允许这样。于中美在中国读过书，当他回到美国高中就产生了不适应的情况。那么中国学生如果要到美国读高中，是不是要面临更大的问题呢？林杰老师在美国任教期间也接触了很多的中国留学生，对他们的问题做过深入的调查。本期节目中，林杰老师将针对中国留学生比较常见的问题，给大家一些建议。任老师现在是在中国的一所非常好的国际学校做老师，那肯定也有很多的家长会向您咨询一些我的孩子如果高中出去有什么问题是要面对的，他们也会有很多的担心。您一般遇到的什么样的哪方面的担心是比较普遍的？就说是出去之后，对吧？对。我觉得家长跟学生，家长担心呢普遍的有几个方面吧。一个就是说，第一个方面就是说是他是不是能融入进去，对吧？你能否找到就是说是融入到美国人的这个圈子里面去，吸收到美国，就是说他们印象当中就是说吸收到美国的教育嘛，所以你要融入到美国人的圈子里面去。就是你出国以后不要跟中国的孩子扎堆，对吧？对，你要去找当地的孩子交朋友。我觉得这个想法是非常好的，但在现实当中过程当中，它其实非常困难。比如说很简单，你是美国人，我是中国人，说我找你一起吃饭，那比如说要么你有几个人已经一起了，那我就算胆子比较大，那个皮比较厚，我也蹭进去，对吧？坐你旁边，但我没有共同的话题，对，这是非常纠结的，或者说是比较现实的一个问题。有一个经典的段子嘛，就是说一堆美国人和一个外国人一起聊天，美国人讲了一句话，所有的美国人都哈哈大笑，可是这个外国人根本不知道笑点在哪里。对啊，这个就是很